女孩天生器官错位，菊花长在了脸上，吃饭却不得不送去裤子里头。菊花少女要如何面对如此残忍的人生？今天星星给大家带来一部画风诡异、口味咸湿的奇幻片《肌肤》。渣叔是一位患有恋童癖的怪大叔，他无法克制自己的怪癖，为了防止自己做出禽兽之举，他在妻子分娩当晚抛弃了家庭。之后他找到孤儿中介所的妈妈桑，妈妈桑给他带来了一位天生没有眼睛的无眼女。渣叔送给无眼女一对钻石，从此之后两人就过上了没羞没臊的生活。长大之后，无眼女成了酒店的服务小姐，由于没有眼睛，各种怪咖都喜欢来找她服务，其中就包括肥胖女。肥胖女一直都在觊觎无眼女的钻石，这天她终于抵挡不住诱惑，偷拿了无眼女的钻石。就在此时，酒店老鸨却闯了进来，肥胖女情急之下将钻石吞了下去。之后她不得不回到家中，拿水管冲洗肠道，总算将钻石给拉了出来。肥胖女回到餐馆上班，却遇上比她更奇葩的菊花女。菊花女天生器官错位，菊花长在了脸上，嘴巴却长到了屁股上，为此她十分自卑。每当看着电视上的情侣撒狗粮，她就很想舔一把接吻的滋味，然而谁会想要亲吻菊花呢？肥胖女给菊花女端来食物，当她看到菊花女不得不用胶管进食时，忍不住嘲笑起来，这让菊花女更觉自卑。出门之后，菊花女又遇见了两个人渣混子，混子狠狠奚落了菊花女。受惊的菊花女开车上路，神情恍惚之中撞上了残废哥。残废哥就是渣叔的儿子，由于从小被父亲遗弃，残废哥出现了一种叫做身体认同障碍的疾病，他总是幻想自己变成没腿的人鱼，动不动就拿自己的双腿动刀。母亲带他去看心理医生，发现儿子双腿竟然变得伤痕累累，当场就傻眼了。残废哥趁机逃了出去，为了践行自己残废的梦想，残废哥故意将腿伸出去，让菊花女压断了双腿，但是没想到失血过多，残废哥直接领了盒饭。渣叔听说儿子过世，回来给从没见过的儿子送行，他发现儿子的遗物里有一张他的照片，照片上的自己纹着一个人鱼纹身。原来儿子正是由于太过于思念父亲，才会患上了可怕的疾病。渣叔看着照片心痛不已，这种渣渣父亲就让他哭死好了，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回到菊花女这边，菊花女回到家中，父亲斥责了她，你这副长相怎么可以不戴口罩就出门，难道你想让全国人民看我笑话吗？为了防止菊花女再去街上吓人，父亲还特地给她做了一个马头面罩，多么可爱的面罩，来拍个照。菊花女感受到来自父亲的歧视，伤心之下再次离家出走，不想半路却遇上两个人渣混子，惨遭口爆。连番的羞辱让菊花女丧失了求生的信念，她来到天桥打算自杀，然而她都还没有接过吻，怎么可以就这么死去？这时影片的另一位主人公看脸男出现了，大家不要误会，这位看脸男可不是一般意义上的颜狗，他的审美品味十分独特，就喜欢各种长相奇怪的女子。就在半个小时前，看脸男刚和女友畸形女分手，畸形女分手的原因也很简单，他觉得看脸男喜欢的不是他这个人，而是他这张脸，他鄙视这种颜狗行为，坚决同看脸男分了手。为了表明他不是和看脸男一样的颜狗，畸形女还特意勾搭上了和他一样畸形的毁容男，然而毁容男的心思却和他不太一样，毁容男讨厌自己这张脸，一直都想着存钱去整容。说了也是天降大运，毁容男和畸形女吵架后打算回家，刚走出门就看见楼上掉下来一个钱箱，紧接着又有一名男子摔了下来，楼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呢？这就不得不说起影片的最后一位主人公侏儒女。侏儒女是一家广告公司的演员，她代言的儿童产品为许多家庭带去了欢乐，然而她自己却一直生活在孤单之中。为了摆脱孤单，她决定自己也去生一个小孩，她来到医院进行了人工受孕，然而公司知道这个消息后却担心他们的生意因此受到影响，于是便想用钱收买侏儒女。不过嘛，侏儒女根本不是这一套，她将钱箱狠狠扔出了窗外，老板飞身去抢钱箱，不想却领了盒饭。影片最后，毁容男用这笔意外之财去做了整容手术，终于获得了自己梦寐以求的俊美外表。畸形女了解到毁容男也不过是一只俗气的颜狗，她果断回归单身，开始了自己的独身生活。肥胖女良心爆发，将两颗钻石还给了无眼女，但是无眼女却说她已经接纳了自己没有眼睛的事实，就算没有钻石她也可以过得很好了。无眼女还说她从来没有这样被人抚摸过，她很想和肥胖女生活在一起。就这样，两人成了一对幸福的眷侣。看脸男在天桥救下了菊花女，他发现菊花女正是他梦寐以求的样子，两人一拍即合，来了一顿深情热吻，画面实在太辣眼睛，咱们就不看了。
这部影片用一种十分怪异的方式提出了社会边缘人群的认同问题以及他们遭遇到的不公待遇。导演初心是不坏的，但是全片看下来还是会有一种西方式政治正确的味道。虽然我们倡导文化包容和价值多元，但是并不意味着任何价值都应该被包容。像扎叔那样的行为喷死喷臭也不为过，重要的不仅仅是重建价值，更重要的是重建何种价值。好啦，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这里是科幻战舰，我是主播星星，要是你点赞关注评论的话，我就陪你一起做俗气的颜狗哦。